我叫叶信思，28岁，是 Muse Weddings 的设计部门的创意总监。我喜欢为别人营造幸福的感觉，但我自己却没交过女朋友，因为我从国中就发现我喜欢的是男人。他叫肖立成，业务部一组的经理，个性豪爽直接，非常爷们重义气，团体里有他就不怕冷场，认为男人做事就要不拘小节，而且一定要会耍帅。让女孩子激动不已的叫藤木人，业务部二组的经理，公司有名的高冷王子，因为他不管对谁都冷冷淡淡的，做事一板一眼，偶尔会放冷箭，但他其实有颗柔软细腻的心。我们是公司的铁三角，好哥们。你们跟我来设计部干嘛？胃药。光吃胃药怎么够？瞧你累的。谢谢。这礼拜轮到你煮晚餐，我提议我们吃外面，我请客，他出钱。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？你不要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小叶，我跟你说，他们业二组最近接到一个大 case 哦。好小气哦。这个月的业绩确实会赢你，是可以请客安慰你这位 loser。爽快，我找餐厅。总监，新来的花艺设计刘美芳到了，在会客室。刘美芳，怎么了？暴风中生，他干嘛？中邪了吧？你去看一下。我得生病。现在是脑袋抽风还是颜面神经失调？哎，过来帮我看一下，怎么样比较帅一点？随便，反正怎样都差我一点。哎呦，什么随便？我是认真的啦。我怎样笑比较真诚？这样。到底什么事？那个刘美芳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还没关系。什么意思？她怎样？快说。他是我的初恋。哈？